今天呢，我们开始讲这个阴阳应象大论篇第5的这个从天气通于肺这儿开始讲。之前呢，我们讲了这个为先人上配天以养头，下象地以养足，中棒人士以养五脏。这句话里面呢，既包括了五行，讲到五脏，其实就是五行，又包括了什么呢？三才，讲了天地人。那天地人呢，对应着什么呢？头足五脏，其实也是上中下啦。那如果我们稍微学过一点点这个脉法的同学呢，诊脉啊，你就会知道有三部九候。三部呢，人迎部、顺口部，然后还有扶阳脉，就是我们的脖子上面的人迎穴，侧面的动脉，然后还有什么呢？手太阴肺经上的这个太渊寸口的这个部分，也就是我们经常讲的是手上面的这个动脉，经常有人割腕割的就是那个动脉啊，这个不懂医学的话，割了半天光疼了，也没割对，死也不是很容易的事情。再有就是呢，脚上的这个扶阳脉，分别代表了人的什么呢？在头部、体腔部以及足部，也就是上中下，我们讲天地人三才这三部的这个气血的一个运行的状态啊，它的这个上面大下面小啊，那肯定就是上面的气血比下面的要大嘛，对不对？它的速就是我们讲缓速啊，速就是这个次数很多的那个数，数学的数，速脉啊，表示这个心跳啊跳得很快。但是呢，上下中这三个地方呢，它有不同的这个匹配。那后来又变成什么呢？在这个寸关尺这三个部位上啊，再分成了什么呢？浮中沉，三三得九，就变成了九候。那这是讲脉法上的这个和这个三才的相关啊。所以我们看说合于数数，这个到处都是数啊，一有一元是吧？二有阴阳，三有三才，四有四象等等等等，这样处处都是这些数的这个变化。而它这个数的变化呢，比方到了中棒人士就加上了以养五脏，一下就和五行合上了。到今天要讲的内容呢，有同学做了预习，里面讲了很多的气啊。这个气呢，其实今天这部分有一点点内容不是很容易很好讲。天气通于肺，先把这个大概读一下。天气通于肺，地气通于翼，风气通于肝，雷气通于心，补气通于脾，雨气通于肾。后面这个我们再念一下，未必今天能讲完。六经为川，肠胃为海，九窍为水柱之气。一、天地为之阴阳，阳之汉，以天地之雨名之；阳之气，以天地之疾风名之。暴气向雷，逆气向阳，故治不法天之计，不用地之理，则灾害至一。好，大概的这个意思啊，这个原文呢，我们看了一遍，有一个印象。那读书就是这样，先不管怎么样，先要看一个梗概，看一个轮廓框架下建立起来。看一本书也是这样，有的人读书呢，拿着书就开始直接就翻开第一页，正文的第一页就开始读下去了。其实不要着急，第一件事情你要看什么呢？要看目录，要把目录仔仔细细的来回看几遍。为什么看目录呢？看目录的目的就是建立学习的框架啊。它这本书从前到后分了几部分，每个部分里面什么地方是重点，讲的又是什么？它的这个题目为什么讲题目呢？这个题呀，题目的题就有提纲挈领的意思，把它的纲领提出来，你一看这个框架就有了，就好像什么恐龙啊，一下就有一个骨架。我们学习古代的知识嘛，前人的知识，就像什么从地下挖掘出来了这个考古的恐龙化石，第一件事情就要把这些散碎的化石啊拼起来。拼的话呢，你就要
对框架、对轮廓有了解。对一本书呢，了解它的轮廓最好的地方就在目录当中，这是读书的方法，也是以前我的老师教我的。那好，你看完了这个框架之后呢，这里面我们比方说拿这一段来读的时候，也是这样的读法，先要囫囵吞枣。为什么这个陶渊明讲说好读书不求甚解？他可不是说总不求甚解，否则他也不会写出那么好的文章，对不对？在一开始的时候不要求甚解，你一开始就翻开第一页，然后一直读下去，读，攒了一堆的这个疑问，然后也没有形成框架。没有框架，你要是把这个肉啊什么皮啊往上贴的肯定乱七八糟，效率很低。最后你还是得回头来把这个框架重新建立一遍。学习的方法千万啊，道理它是一样的。我们看这一段话里面讲到了天气、地气、风气、雷气、谷气、雨气。好，为什么一口气把这几个气都讲一遍呢？这就是框架啊，这就是它的纲领所在啊。他讲了天气，无非就是后面就是通于。好，我们看通于肺、通于翼、通于肝、通于心、通于脾、通于肾。好，你就明白了，这是一个类比啊，取类比象啊，用天地风雷谷雨这6样东西来和什么相比拟呢？肺、翼、肝、心、脾、肾。好，那我们这个框架找出来之后，这本书就好多了，这一段就好理解了。天气通于肺，它们之间呢一定有共通之处。我们知道啊，肺为华盖，肺呢就好像什么呢？像天一样。那我们看一下它们的相通之处在哪里啊？就是说我们一个人啊，自己的呼吸啊，它要清爽。蓝天啊像清澈，我们经常在这个年代的人体会最深了。雾霾天里面老是很浑浊的空气，就好像什么肺如果浊了，它这个里面就会有什么呢？浊痰。听一个人喘气的时候啊，呼噜呼噜呼噜这个声音。那实际上这个天气通于肺呢，我们知道肺的气从哪儿来呢？主要是从鼻子里来。后面的这个地气通于翼啊，翼就是我们的咽喉。还有一种说法就是胃口啊，我们俗话讲的胃嘴，也就是胃的靠上的接近食道的那一部分。然后我们再把这2个拿来看啊，读书就是这样，掰开了揉碎了。我现在把方法教给大家，你会了这个方法，什么书去读都是这个道理。地气呢和天气，一个是说鼻子啊，下面就是嘴巴，地气通于翼，这个翼咽喉通的就是嘴嘛，当然它也通鼻子，但是我们看它的共通之处是什么？一个是肺，其实下面讲的这个翼是什么呢？食物的入口。上面的这个肺是什么？我们呼吸的鼻子的鼻孔呼吸的这个空气的入口。那我们就知道这仅简单的2句话10个字就已经把什么呢？把人体主要的虚实讲了。我们讲辩证八纲的时候提到啊，阴阳表里虚实寒热，这东西都是随手拈来的东西。这地方讲的就是虚实。什么是虚？肺里面存的东西就是虚啊。什么是实？从翼，也就是从咽喉下去的，或者从胃口下去的，这就是实啊。你如果吃了一口空气作为食物吞到了肚子里，这个不叫进食，对吧？这个不叫进入了翼，进入了咽喉，这个是进了一股冷风，最后会放屁的。所以从咽喉进去的，从翼进去的一定是实体的，哪怕是喝水，它也相对气来讲呢是有实的成分在。翻回头来讲，这个天气通于肺，肺里面进去的呢清新的空气啊，虚空的。所以我们讲虚实就在这个地方。好，如果说肺里面呼吸进来的空气啊，即便是 PM2.5 这么微细的微尘，它有了实的形象在，即便肉眼看不到，用显微镜才能看得到，有了这么点实的这个象在的时候呢，对我们的健康就产生了很大的危害。那你就更不用说在一场风沙当中了。在风沙当中，我们第一紧要的就是把这个嘴巴和鼻子捂上。所以呢，这个里面呢，天气通于肺，地气通于翼，就已经把这个虚实的道理体现出来了。那我们再往后看，风气通于肝，一直到这一句啊，
这些都还比较好理解。肝阳的上升呢，肝藏的这个血呢，它和这个风是非常相关的，肝是主生发的。这些词呢，不是说是没有含义的。春天的时候呢，这个肝气就开始生发。那在实践的验证当中呢，尤其是肝脏不好的，那么到了春天的时候，容易出现什么情况呢？到了春天的时候呢，就会发现春天的脾胃不行，经常会出现胃疼。到这个季节，所以春天的时候呢，第一件事情要去保护自己的脾胃，不要受损伤。道理其实我们讲过了，不过我觉得不妨再讲一次，因为我们有的同学现在我们讲课的录音的内容比较多，你未必能找到上一次讲的。以前呢，我就觉得讲过的话就不要再重复了，现在呢，我觉得有的话还是要重复。为什么说在春天的时候，这个木气所主的时候，我们讲金木水火土的木当木当令的时候，为什么要去关照你的脾胃呢？为什么要去关照这个土象的脾胃呢？就是因为呢，比方说我们在种一盆花或者种一个什么庄稼的时候，春天的时候，你看农民都去干什么？都在土上做功夫把这个地刨开松土，都是在土上做功夫一个人想要种花，先去把土培好因为后面发生的事情都是在木上的，在木上你能做的功夫不是很多，你一定要先要把土保证好，你去在土里施肥也好，松土也好，除草也好，都是在土上做功夫。因为如果土不足的话，我们知道有养花有经验的同学就会知道，如果一盆花养好多年之后，养的时间长了之后，那个土就败掉了。你要如果不往进蓄肥料，不再去蓄土填土的话呢，这个花到最后它也没法活。为什么？因为所有的植物它都是从土中变化而来的，时间长了之后这个土就会变得很单薄很脆薄，像沙漠就是这样的。当土壤当中没法去保养这个养料水分的时候，这个土最后就变成了沙石了。这时候这个土变成了什么呢？变成了矿石或者砂石这样的东西。其实它的什么特性体现出来呢？金的特性，土生金的金的特性体现出来了。而金我们知道是克木的，你在一块石头上去种，或者盐碱地上，或者是这个，因为盐碱地里面主要是盐分嘛，或者是一个砂石瓦砾的这么一块地上去种植物的话，是很难种的。这就是因为金克木的道理。所以呢，到了春天，因为木要出问题了，木当令的时候，你第一件事情不管怎样，你要先给它培一个足够厚的土。所以我们讲厚德载物是坤卦里面所讲的，坤就是指的土。那么坤卦呢，也是指的什么？我们的肚子，腑腑为坤。所以这个是风气通于肝。那风气通于肝呢，又涉及到什么？到了春天，这种皮肤病很容易发。实际上皮肤病就是风的一个表现，而风的这个皮肤病是怎么来的呢？是在皮下的血当中的问题。肝是藏血的，那血出了问题之后，它在皮下作怪的时候呢，就会出现各种各样的皮肤病所以风气通于肝呢，我们从刚才所讲的内容，其实它所含有的这个含义是非常之多的，需要我们慢慢去体会这个不是靠理解能得来的。我们很多同学容易犯这个问题，犯这个错误，就是说学习的时候呢，老是要理解，你理解的再多，在实证当中不能够运用，这个理解对你来讲是一种束缚，最后变成了什么呢？变成了这些道理所控制的傀儡。实际上你所知道的道理呢，并不透彻。为什么？因为在实践当中一用，就发现它卡壳了。这种东西要不得。为了避免这种情况呢，我们有一个办法，就是说你学一点就去用一点。那用的时候碰到问题，你就一定要在用当中把它解决掉。如果解决不了呢，你就把它抛弃掉。因为这种东西留着没有用，只是会遗患无穷。但是我们有的同学，这个喜欢理解的同学会不停的去搜集这种所谓的理解的知见，等最后搜集了一堆没用的废物。因为什么呢？他没法把它转化到
实践当中，没法受用。学任何东西都是这样，你学完了之后不受用，那这个东西就是你的负担，不要去这样搞。后面这3句呢，从这个无注当中，内经的无注当中，或者其他的版本当中呢，不是很容易找到这个比较理想的解释啊。有的时候我甚至认为，如果是每一本书里面解释同一个问题都不是很透彻的话呢，可能真的这个问题那些解释没透彻的人呢就是不懂。我当然现在对这后面这3句话呢也只有一点点自己的理解，所以我要提前给大家讲明白。那雷气通于心呢，骨气通于脾，羽气通于肾呢，我们把它找一下它的共通点。像刚才这几个就很明白，天气通于肺，地气通于意，风气通于肝，很容易找到它的共通点。那雷气通于心呢，比方说到了春天的时候会有春雷，是吧？雷是一种什么东西呢？就是当云在天空中它这个飘动的时候啊，其实会有摩擦，会有电荷积聚，所以在一定的时候它就要释放这个电荷，这是我们物理学当中大家都了解的这个基本的内容啊。可是如果我们想通于心的地方呢，在无注当中讲到说这个是和火相通的，说得通。但是呢，这个雷呢在易经当中是属于震卦，震卦呢它是属于木的，那你说雷电能够产生火，这个也说得通。那和这个心呢，这个心属火也是相通的。可是呢我们会发现不好用，不像刚才我们讲的这个肺啊，这个意啊，这个肝它在实证当中就是治病当中，在养生当中，保健当中呢，你都可以拿来用。真的，你这个肺当中呢，不要搞这个有什么实质性的东西。好，我们刚才提到说外面吸入的空气里面不要有实质性的，哪怕是 PM2.5 这么细微的灰尘。那在肺当中呢，也不要有太多的这种实质性的实相的东西。比方说痰，有的人嗓子里面肺里面经常会呼噜呼噜的，这样就是里面有了痰，这个不好，对吧？那天气的清澈可以对应上来。可是这个雷呢，我们知道咵嚓一声闪电，天地有一个相通，那我们就只能从什么地方来取呢？心肾的相交人的真正的这个阴阳的相交呢，就在于心肾这个相交，这是最为关键的。一会儿和后面的这一段呢结合起来可以来看，就和这个九窍为水柱之气这块是有一个相结合的点的。因为这个九窍当中呢，比方说我们的鼻子当中会出现干燥的这个情况，是吧？那么身体上的这个汗也会出现，有的时候多，有的时候少，其实这个和阴阳的这个相交是很相关的。而雷气的这个通于心呢，我们所能够知道的，比方说心为离卦，离火当中有一点真阴，然后肾为坎卦，那坎水当中呢有一点真阳，这个阴阳之间的手少阴心经和这个足少阴肾经之间呢会有一个这个交合。那这个交合呢，像我们也同时学习这个静坐嘛，静坐当中提到的，我们讲内丹，有点像这个阴阳交合的味道我们讲这个任脉和督脉比方说舌底上颚的时候，把这个任脉和督脉连接起来的时候呢，然后气行通畅的时候呢，是会有一点点这个阴阳相交的味道。比方说有的时候我们眼睛干了当你打坐的时候，它这个眼睛马上一闭目一养神，一下这个眼睛就不那么干涩了，它就湿润起来了。这个湿润是什么意思？干就是火嘛，到了湿润的时候，它这个水就来了嘛。有的时候鼻子干也是一样，当你打坐的时候呢，这个症状立刻就消失了。还有的时候这个肚子里呼噜呼噜的一转，那这个水中呢有了气行，也是这个阴阳相交的这么一个状态。那这个是我们所能想到的这个雷气和心的这个阴阳相交方面的一点点联系。那还有什么呢？还有一个问题呢，是需要大家再去做这个基础的知识储备的，就是说心为什么会跳？我们同学中有人知道心为什么会跳吗？就是说
心跳的这个基本的动力从哪里来，或者讲它的节奏。因为心跳呢，第一个是要有动力，然后还有一个节奏的控制，谁来控制这个节奏？大家有没有了解过这个知识？回头可以自己去学一下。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讲说学这个医的时候不要分那么多这个门派，好像中医和西医如何把它学中医就要抵触西医，没有这样的道理。这个地方呢，你要如果回答这个问题，心为什么会跳，你去中医当中找到的答案都是形而上的，没有形而下的，很实际的告诉你是什么样子的。那在西医当中，这个就是它的长项，它可以告诉你是有什么样的这个组织，什么样的机能，怎样的机理，怎样的来实现的。不要猜啊，不要去猜什么，学习最怕去猜了。这到了这种问题上你还来猜，如果我让你去学一个建筑的话，只要提到实际的东西你还去猜，让你去做一个建筑工程师，然后你去猜我这个钢筋大概要用3公分吧，给你知道这个东西不用你实际的计算出来的，搞一个3公分，这个楼肯定会出问题的，会塌的。你自己的身体也是一样嘛，到了这种问题上你还去猜，你肯定是害自己嘛，千万不要去猜。在这种问题上学习的时候一定要踏踏实实，尤其涉及到健康的问题，不要去瞎猜。你要去了解你就去了解，要去不了解你没时间没有关系，你就不要去了解，但是千万不要去猜，因为你猜完极有可能很多人会告诉自己，猜完了之后就让自己加强这个印象，最后以至于到某一时刻自己都不知道的情况下就以为就是这个答案，那就害人害己了，不要这样搞。那么这个雷气通于心呢，因为它是有一瞬间一瞬间的，我们讲什么呢，叫像脉冲一样啊，英文叫做 pause。 那这个脉冲这样的东西呢，有点像什么呢，有点像心跳，这样一下一下来。因为在电当中啊，比方说我们平常家里用的电其实都是交流的电，它其实都是脉冲的。我们现在的电表啊，比以前更加的容易把你的用电啊计算的更精确，也就是说你要交更多的电费，就是因为现在的计费呢是用这种脉冲式的，只要有脉冲那就给你记你的这个电费，虽然很细小，但积累起来也会增加这个我们缴纳的电费的这个数量。那这个是我们讲的这个雷气通于心这一块，因为这个脉冲这块和脉搏这一块呢有一点点相通的地方，我们可以把它放在一起。因为这个比方说雷电的时候啊，它总是哐哧一下，一个雷电过去之后呢，它肯定是要等一下的。我们没见过一个雷电说在那儿不停的像这个高压电线放电在那儿呲不停的冒火花，那个不是雷电的这个含义，它是哐哧来一下。自然界的雷电都是哐哧来一下就停，哐哧来一下就停，和我们这个心跳的脉搏啊有点相像，而且有的时候快有的时候慢。这个快慢呢也表明我们身体里面的这个气血，尤其是寒热方面的一个状态。那骨气通于脾呢，这个地方的骨就是什么，像山谷啊，山谷是空旷的，它还有一个什么特点，在山谷当中啊，我们会感受到什么呢，感受到湿润，经常在山谷当中容易遇到湿润。那这个山谷呢，它是两侧有山，然后中间为谷，这个谷气呢就有一个通路的含义。我记得以前我在这个兰州工作的时候啊，兰州其实就是在一个谷地，两边都是山，然后很窄，最窄的地方从这个城南到城北啊，就是1-2公里，好像就非常短的这个距离。那么它这个空气啊，在那个时候就因为人口太多呢，就不太好。然后当时呢，就有一个很有意思的提案啊，说怎么样呢？把兰州北面的这个山啊劈开，等于说新增加一个谷。那新增加一个谷干什么呢？引入有从北面吹来的风，来改善它的空气。我们举这个例子呢，主要就是告诉大家，这个谷有这个通传的作用。通传什么呢？通传气。这个和脾是很像的。脾是主什么的呢？主运化。我们看后面讲的说6经为川，肠胃为海。那肠胃为海里面呢，它这个胃啊，它其实主要是主什么作用？它像一个磨，
它把这个食物啊磨碎，那很大一部分的这个传递营气胃气的营卫的这个能力在什么地方呢？在脾主这个运化。那脾主运化呢，就好像骨，我们知道山谷里为什么经常会有湿润的这个感觉呢？就是因为它经常有溪水嘛。这个溪水是什么呢？就有点像六经为川里面所讲的。所以这个六经为川，六经我们知道吧？我们学过的同学应该了解，我们这儿再重复一下。六经就是我们的手六经、足六经、足厥阴、肝经、足少阳、胆经，然后足太阴、脾经，然后还有什么？足阳明胃经、足少阴肾经、足太阳膀胱经，然后还有手六经啊，这里就不重复了。川是什么意思？大家了解这个川是什么吗？三竖的这个川，四川的川。这个在《论语》里面孔子讲过，子曰：子在川上曰，逝者如斯夫。就说什么呢？川呢就是在河上，大河一样。所以六经为川的这个川呢，和这个骨气通于脾呢，它有一个相通的地方，大家就会明白。其实我们中医的人体模型啊，在这儿就告诉你了，没有秘密啊。中国人都很大方，古时候的这么重要的这个理论没有任何玄妙，都给你讲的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就是写的太简洁扼要了。因为我们现代人太复杂了，已经告诉你了，身体的模型就是这样的，六经为川，手六经、足六经就像河流一样。所以这个比喻大家一定要记得真切啊，不要忘掉，永远都不要忘掉。那这个河流最后汇聚到什么？汇聚到大海里。大海在哪？肠胃为海，讲得多清楚啊！那所以大家就明白为什么我们讲水火一气。这水火一气，它这个水呀、火呀，讲的是什么？你这个水要流动啊，比方说在我们讲中国的地理吧，你都是从西往东流啊，对不对？到了这个欧洲呢，它又有另外的一个流向，塞纳河呀，什么这个摩泽尔河呀、易北河啊，这不同的流向，但是它有个动力在人的动力来讲呢，就是靠这个火啊。我们从能量的角度上来讲，势能和动能都是能量，都可以用焦耳这个单位来给它定义，很精确的，多少的势能可以转化成多少的热能，非常精确的。那六经为川当中的这个水，这个川以及骨气通于脾的这个骨气，它靠的动力就是那个火。这是我们用艾灸的一个诀窍啊。我们也有艾灸的群，也有学习艾灸的同学一起来实践。你要通这个道理啊，为什么讲一定要看内经？就在这个地方，今天给你揭秘，你把眼睛瞪大了看清楚。六经为川，骨气通于脾，这里面所讲的河流啊，所讲的肠胃为海，所讲的海啊，讲的肠胃啊，讲的脾啊，这里面所含的水火一气提到过很多次，我提到过很多次的这个水火一气，它的动力和我们艾灸的这个就有密不可分的作用。你得有水，对吧？河流干了，像京杭大运河干枯的这个河床，你光给它提供动力是没有用的。它再有多大的势能，再有多大的动能，没水管什么用啊？很细的一股小流以很快的速度冲过去。实际的人体当中有没有这种情况呢？有啊，血枯的人就是这样啊，贫血的人就是这样啊。那这个时候你给他提供动力呢，只会使他的这个血啊更加的不足，因为这个时候是属于气盛。我们也可以讲说阳盛阴啊，气盛血啊，这个都是一样的道理。就好像是一个河谷当中啊，它这个水势能很大，就是斜度很大吧，我们讲它的坡度很大，但是其实没什么水，这样的话就变成了类似于像瀑布一样的东西，水看起来流得很急。那这样的话当然对什么呢？对身体也会有损害嘛，因为你这个血流得这么急，跑得这么快，速度很大，它这个时候呢，我们看瀑布对于这个河道的，或者对于甚至是岩石啊，都可以给它冲一个大坑。那这个时候这个河道是什么呢？就是你的身体啊，六经为川嘛，那你的堤岸这个时候就容易
损坏，所以这是气胜阴的情况。如果是翻过来讲呢，血胜气，这个阴胜阳，那这个我们就知道了，这个水是流不动的。因为我们讲了六经为川，肠胃为海，骨气通于脾，我们这里把它混起来讲，不是为了把你搞混啊，是为了让你融会贯通。如果它的这个气不足的时候，那我们就知道会有什么，会有湖泊嘛。湖泊还好，因为它有水进也有水出，但是如果这个水不进不出啊，就变成了什么？变成了一个臭水、死水。所以呢，水一定要流动起来，在于活。那活的话呢，就要有动力。为什么会有湖泊？因为它的这个地理上的这个形态呀不够嘛，它一边这个高一边低，这个水才能流过去嘛。如果从那边和这边是差不多的，那它就流动不了。当然对应到身体上就不是一个简单的说高低的这个问题了哈。你不能说学完了这个那我懂了，如果我头上的这个血很多，然后脚上的血很少，那我就每天立着。你每天也立着啊，它也会出现这种情况，所以不是这么简单的来讲了。就好像地球上的水，你把地球怎么立着？它就在这个太空中这样旋转、自转加公转。有没有影响？有影响啊！我们出现的这个潮汐的情况，其实就是因为它自转、公转以及月球的这个引力引发的这个潮汐的情况嘛。那个时候不是说你把它立着就可以的，或者你倒过来，或者经常躺着，好像这个就把这个道理啊原封不动。我们刚才打了一个比方说六经为川，肠胃为海，骨气通于脾，把地理的这个道理给你讲完之后，你就真把身体当成一个地理的这个形态来用。这个是不对的嘛。到了身体上呢，它这个气血啊、水火的作用呢，就稍微有些复杂了。比方说我们用的艾灸呢，它就是在局部的去增加这个一部分的这个动力。那局部的增加了之后呢，对整体也有一个影响。因为架不住你天天做呀，经常做。那所以我们在做的时候呢，实际上有这种取类比象的观念啊，对于你学完中医再去运用中医，比方说什么时候用艾灸，艾灸应该怎么样用呢？可能会使你在理论上啊更为清晰一些。所讲的这些比喻的这些取类比象的内容呢，其实都是为了指导你的实践。那所以它不能够用它原来的那个含义来给你讲，因为这个骨气也好，川也好，海也好，讲的地理的这些方面呢，我们都经常的容易见到，也容易理解嘛。就这是用这个取类比象来给你讲这一块。那骨气通于脾呢，我们就知道，如果在一个山谷当中啊，它这个潮湿的情况太大，以至于说什么呢？这个谷当中呢都是水，那植被就没法去生长了。所以脾在运化的时候呢，很怕什么呢？很怕湿。所谓的脾怕的这个湿是什么呢？就是说在它通传的运转的这个渠道当中呢，要它干的活太重了。我们讲气血，讲水火，讲一气，这里面如果说这个推动它的气也好，推动它的火也好，如果给它带动的这个阴呐、浊阴呐，或者是阴血啊、营血啊，就是说用气去推动的这个血量太大，动力跟不上，这个时候呢，就好像是什么呢？湿太重了。脾就怕这个，脾要如果遇到了这个阴胜阳啊、血胜气的这种情况，这个脾就干得很累，它天天推来推去，它可能就好像什么呢？推动的动力不是那么之大，火也不是很大。我们用那个蒸包子的比喻来讲，就是什么呢？一大锅水只有一小点，一个打火机那么大的一点火，这煮半天也煮不开，这个脾就很受罪。那这是骨气通于脾。那与气通于肾呢，还是结合我们刚才讲的那个例子，这个离中一点真阴呐，坎中一点真阳。肾水如果能够像雨水一样下来的时候是什么呢？是我们以前讲过的打坐的时候，这个又得结合我们的这个打坐里面的一点学习啊。因为后面的督脉呢直接上来之后呢，到了百会，百会这个穴位非常重要，然后再往下走呢，就到了我们的这个
正前方，印堂，然后再就下来。那到了这个鼻子和口腔的时候呢，很多时候如果我们打坐会知道啊，当鼻子干、口干或者眼干的时候呢，这个水一下就真正的把身心收敛起来了，这个一下就好像有水来了，就可以湿润起来，就不那么干了。本来要感冒的也不感冒了，本来眼睛很干涩的，这个稍微闭目养神一会儿呢，哪怕你没有什么功夫啊，就简简单单的闭目养神一会儿，身体其实它很妙，你就闭上眼睛稍微养养神，它自己就可以修复了。这个就是我们经常听到的那个妙站总持不动尊。有时候我们就问妙在何处啊？这个其实就已经很妙了。你往那儿一待，然后这个一敛神，本来之前还眼睛很干，或者是好像要感冒了，鼻子干口干，一敛神端坐一会儿，一下这个症状就走了好多，好像不药而医。那你说妙不妙，是吧？所以说人参自有大药，这个2个鼻孔爹妈给的，这南老师讲他又不花几分钱，2条腿也不用交什么费，这么简单的这个养生的方法自己要去学。那这个语气通于肾呢，就好像说云蒸雨湿，品物流行啊，我们讲了这个讲了很多次啊，因为这个太美了，忘不掉，实在就像刻在脑子里一样。云蒸起来，到这个雨湿的时候呢，雨的这个布施啊、流行啊，都是靠什么呢？就好像是肾的这个作用一样。那肾水上来之后呢，眼睛干的状态啊，鼻子干的状态啊，这个阴阳一相交。那其实要相交的时候，也不是说就是阴在动，阳也在跟着动嘛，对不对？心火也要这个去主动的接触嘛，就好像男女2个谈恋爱的时候，光是一方主动，另外一方不主动，一个巴掌拍不响嘛，是不是？不管是男追女，这个叫什么隔座山，女追男隔层纸，那不管是怎么个隔法，总得双方要有互动的，阴阳是一定要互相的来动，这个才是可以发生作用。所以这是语气通于肾，6经为川，肠胃为海。好，讲到了9窍为水柱之气。9窍呢，我们知道这个7窍就是我们的这个，基本上就是我们的眼耳鼻舌身呐。眼耳鼻舌身前面的这个5识相关的，那基本上这个窍里面呢，其实在水火在气血当中呢是非常明显的一个体现。我们刚才提到眼睛干、鼻子干、嘴干、口干啊、咽干，然后还有什么呢？还有这个有时候这个耳屎太多，或者耳朵里面呢会化脓等等。那然后再加上这个二便就更不用讲了，有的时候比方说手阳明大肠经一捏很疼的时候，正在什么呢？便秘。为啥便秘呢？这个阳明经的燥的作用太厉害了，没法去湿润，所以只好再用一些把这个水呀调动到那里去的这个办法。那调动的时候呢，我们有的人啊，把自己这个身体呢理解成什么？理解成像个桶，他好像感觉自己这个身体啊就像个桶。他说我上火了，好，那我是不是应该降温呢？怎么降温？往桶里扔2块冰吧，就这样来理解。然后这个身体里面这个很凉，那我就生点火吧，那怎么办？往身体里扔点火吧，就把自己身体理解成个桶。这个桶啊，那个叫做什么桶？叫饭桶，可不能这样想。身体在这个地方就讲了，像什么呢？像这个九州一样，像行月一样，像这个山川河流一样，其实是蛮复杂的。我们刚才讲说东方的这个河流呢，都是从西往东流，那你去了印度，它的流向又是从北往南，是吧？恒河。那你到了欧洲，它又是不一样，所以它有一个自己的规律在，而且很复杂。我们知道这个黄河啊是一个几字形，那还有很多的这个河流，淮水啊，以前的汾水啊，对不对？渭水啊、泾水啊等等，非常多的河流，它的这个流向呢很复杂，水量也各不同，因为它这个水量呢又取决于它的泉水呀、小溪呀，然后当地的降雨量啊、土壤的这个含水量啊，蛮复杂的，千万不要把它当成个桶。我们这个时候就知道，实际上大部分人真的是
太小看自己的这个身体了。我们讲身体是个小宇宙啊，我们以前讲说天气有一个规律是吧，春夏秋冬，地气有一个规律，南北西东，到人身上呢又是一个自己的一个小宇宙，又有自己的时间空间时空的这些和天地的这个内容啊，可以讲是尽收于一身之中。我们看这里面所讲的啊，天气就像肺一样，地气就像意一样，风气呢就像肝一样，把天地风雷谷雨都可以集中在我们身上，所以这个身体不简单呐，它很复杂的。你学习起来的时候一定要仔仔细细的去了解。那也有一种办法是什么呢？就好像说身体就这一个，没法去剖开来看，舍不得是吧？那所以我们去学什么呢？我们去学天文嘛，所以我们去学地理嘛。最后一句所讲的说，故治不法天之纪，不用地之理，则灾害之一，讲的就是这个道理。你如果在治病也好，治人也好，治国也好，昨天我们就讲过，你如果不懂得这个道理啊，天地之间的道理啊，都是胡来，都是瞎搞。灾害来的话呢，急如风雨，非常快，说来就来，因为你把它搞错了嘛。所以这个是我们为什么也安排了天文的课程、地理的课程，而且我们会发现啊，我们天文的课程安排的要比地理的多。为什么？因为人呐就这个特点，喜欢实在的，不喜欢虚无的，容易理解具体的、具象的，不容易理解抽象的、空洞的。对于身边的地理的、地貌的、河流、山川了解比较多，对天上的事情啊了解的比较少，关心的也比较少，所以我们要把这个补足一下。所以讲天文会讲的多一些，而且更多的更关键的地方在哪呢？在天呐。经常我们讲说天呐天呐，其实喊的就是天理啊，就是天道啊。天上的道理你不懂，比方说我们讲的一年节气春夏秋冬的这个运转，这都是和天主要相关的历法当中的。比方说我们讲说3月20号以前都属于五运六气当中所讲的这个君风木为主客的这么一个时间，那人们容易头晕发中风的这个概率也会高。然后还有什么呢？这个肺气呀容易受到影响，所以在3月20号以前呢会有很多的咳嗽的。那还有上次在我们群里有人讲出来说，我没有这个咳嗽的情况，但是什么呢？在我手上长了几个包，那把这几个痘痘拿出来呢，那一看就是从六经为穿的这个经脉里面的这个穿呐，它有一些邪的东西要出来的位置是什么呢？很有意思，就在手太阴肺经和手阳明大肠经这两个上面。这个就是正好应了什么呢？应了这个肺气受到了影响，因为肺与大肠相表里都属于金，那金和这个君阴风木呢是相克的嘛，金去克木，可是木又是做主的，人家是主人。就像有的人在我们这个地方来学习呢，这个要分清主次，谁是主谁是客。我们去别的地方去学习呢，也要分清主次，谁是主谁是客，不能喧宾夺主，喧宾夺主的话就无理了嘛。好，那九窍为水柱之气，后面讲到说以天地为之阴阳，阳之汉，以天地之雨明之，阳之气，以天地之疾风明之。这个地方讲呢说，那把天地抽象一下，用阴阳来抽象。我们以前讲过把所有的东西用天地来比喻不合适，因为天地还是相对来讲比较具体。那我们用符号来代表，那就用什么呢？用阴阳来代替，什么东西都可以用阴阳来代替。就像在计算机当中我们看到的图像听到的声音，这个什么都是有自己的数字的数码化的。所谓的数码化就是0101，就是我们刚才所讲的脉冲，有电没电，有磁没磁，有光没光，这样的方式来表现的。那你要老是这样讲，这些声音图像这些东西呢
总是用他自己的这个脉冲什么来讲呢？讲不清楚，所以呢出现用数学，用0和1，就像是阴和阳一样，这样来代替。所以以天地为之阴阳，把天地呢用阴阳这个抽象的概念来看一下，阳之汉，以天地之宇明之。阳当中的这个汉呢，就好像我们身体，这个时候就一下就和所有和阴阳相关的东西都可以对应。那阳之汉，身体里面出汗的这种情况呢，就像是天地当中的下雨啊，云蒸雨湿当中的这个雨啊，就像这个雨下来一样。阳之气呢，就像天地当中的这个疾风来明之，给它加一个名字嘛，名称。就像《道德经》所讲的说，名可名，非常名，说的就是这个名。其实我们这个地方呢，也可以顺带把这句话理解一下，用到了这个实处就比较好理解。你讲天地，讲阴阳，然后讲到了阳之汉，我们实际上讲的内容啊，如果我们讲到说一元盈缩，一气流行啊，所有的东西都是一元在变化，所有的一切都是一气在流行，在不同的地方的这个变化变现。那么变化变现出来之后呢，我们总要给它一个名，给它一个名。在这个地方呢，比方说阳之汉是用天地之宇来明之，明之啊，古代的这个文法里面就是叫做什么呢？以之为名，以天地之宇为名，就这个含义。阳之气呢，以天地之疾风为名。所以这样的话呢，我们就会明白，它其实告诉我们的是，这相对中间呢有一种中通的本质是联系在一起的。比方说阳之汉以天地之宇明之，它中间的中通的地方是什么？都是阴阳的一个沟通。阳之气以天地之疾风明之呢，那阳当中的这个气呢，和刚才的这个汉相对来讲，一个是液态的，一个是气。我们怎么讲呢？粗浅的来用这个液态气态来比喻啊，只能用我们理解的这个内容来去把这块来解析嘛。那讲到汉，它好像是3点水的；讲到气呢，那它是一个气态的更加虚无的东西。那就好像什么？就好像雨和风一样，这两者呢好像是各不相同的。但是我们知道风雨啊总是连在一起的。我们有一个词叫做什么呢？风雨交加。那出汗的时候靠什么？靠气的推动啊。有的时候我们连汗都出不来。什么时候？感冒的时候啊。感冒的时候那个人浑身冷啊，然后打哆嗦啊，然后在那手脚冰凉啊，连汗都出不来。为什么？气不足啊。怎么办啊？我们有的同学就用一下艾灸啊。我不讲具体是灸哪儿啊，因为我们已经讲过很多次了。那用艾灸的时候呢，加一点气，然后从头上啪出来一层汗，一下这个病呢就豁然而解。很简单嘛，你把这个不通的给它搞通了，把这个出不来的这个汗，你用气给它加一下，让它能出来了，这个病当然就好了。我们讲中医当中有吐法、下法、汗法、合法，对吧？尤其是这个汗法，就是说把这个病邪啊用汗出汗的方式把它带出来，这个病就好了。所以有的这个大夫给病人下了麻黄汤之后，就在那等着，坐在他家里很负责任，等着他出汗，不出汗再换方子，一直到歘一出汗，大夫说好了，然后把包一收拾走了，就是这个意思。暴气向雷，逆气向阳，这两句呢也不是很好理解。有的气啊，它在流行的时候呢很暴，我们讲说暴脾气啊，这个暴气呢就像雷。本来平时的时候呢，我们身体里面呢也会有一些这个阴阳在交合的这个过程啊，但是它不是以很暴的形式出现。我们用一个什么比方来讲呢？我想用这个北方的静电比较好来比拟啊。比方说在北方的时候，到了冬天，然后你穿个羽绒服，这羽绒服啊它是化纤类的，所以它很容易起电。那个有的时候穿上羽绒服啊，去摸什么地方都被电一下，这个时候其实它就是在放电。放电呢其实就是阴阳交合的这么一个过程。阴是什么呢？阴就是电子啊。阳是什么？阳就是它的正的这个离子。因为如果是
电子出去之后，原有的那个东西就呈现了一个正电的这个特性。啪，一个这个静电闪过之后呢，它一下就变得综合了，有点像什么？刚才我们提到中医当中的合法，把热的和冷的往一块一凑，这就平和了。所以这个暴气像雷啊，有的时候在身体里面行进的很猛的这个气啊，就有点像雷，不是说它不好了，但是有点吓人了，就这个含义。我们的气在身体里面有的时候会冲起来，那其实就有点像什么？就像这个暴气像雷所讲的，咣咣咣这样的。不是说它不好了，但是人会比较害怕了，人不喜欢这种雷电的方式的这种阴阳交合，喜欢什么呢？喜欢这种风啊、雨啊这样的一个方式，云蒸雨湿啊，慢慢的、缓缓的、刷刷刷的下着小雨，其实也是阴阳在交合。不喜欢这个说交合的时候咣就来一个闪电，下一个时候咣又来一个闪电，这个我们身体自己也受不了嘛，是不是？逆气向阳。那么这句话呢也不是很好理解呢。在这个无著当中讲呢，就是说这个上逆之气啊，像火一样，像阳气的这个升腾啊。我们知道说本来气顺的时候呢，它就应该是有一个流行的方向，但不是说所有的时候呢它都会这样去走。有的时候呢会有一个我们讲逆啊，就是说不正常的，不沿着正当路径的这个行径。暴气向雷的时候呢，会使得这个气啊忽然的产生这种冲动啊，我们讲气血的冲动。那么之后就会有一个什么情况呢？就会出现这种逆气，就是它进入了它的这个轨道没有？进入了。谷气当中呢，进入没有？进入了。山谷啊，或者是河流的河道啊、河谷啊，进入没有？进入了。但是方向不对，不是它应该走的路，也有这种情况会出现。比方说啊，我们经常讲的说胃气上逆是什么？打嗝啊。本来这个浊气啊在胃气当中呢应该都往下走，吃的食物呢消化了之后变成了这个固体的，是吧？大便排出。那么气呢应该是了不得了，在肠胃当中以这个浊气的形式排出去，但是它会打嗝上来，味道还很不好，这个就叫做逆气。故知不法天之纪，不用地之理，则灾害至矣。所以我们今天发的这个图，上课通知的这个图呢，就发了一个民国时候的这么一个这个教材的图片啊。天在上，地在下。那在以前的这个教育当中呢，会把天的这个位置啊放在它应该在的位置上。那我们后来的教育当中呢，会讲到说要战天斗地，我的天呐，只能这样讲，是吧？它的后果是很严重的。今天这一段呢，我们就讲到这里，后面的时间呢，留下给大家提问讨论，好吧？然后我们这个学群的同学呢，今年我们就等于正式开始这个内经的学习了。然后学习的过程当中呢，我们可以大家逐步的分享自己学习当中呢，所学到的、所用到的、所受益的部分。那也可以把自己的学习当中的一些疑问呢拿出来一起来讨论。学问，在这个问中啊，学的是最快的。好，谢谢大家。